本港实施0+3的入境检疫安排，今日进入第五日，运作畅顺，社会持续有声音促请政府进一步放宽至0+0。医务卫生局局长卢颂茂昨日接受彭博电视访问，对于被形容在防疫措施是强硬派，卢颂茂否认自己反对放宽，相反好希望放宽，如果今日可以，我不会等到明日。又说除非出现危险的新变异病毒株，否则香港不走回头路，会继续推动向世界重新开放。至于香港几时实行0+0，卢颂茂未有提及时间表，说不反对进一步开放，但要看数据。被问到香港进一步放宽检疫安排是否受内地清零政策影响，导致本港重新开放的进度不及新加坡等竞争对手，卢颂茂认为本港不能够盲目跟随国际，香港和世界接轨，亦有责任确保不会被疫情影响内地。